边是完全可以调整的，你可以自己调到你自己适合的位置。喜欢这一片下来一点，你可以再调下来一点。再来呢，腰部嘞，哇 ，S M L 通通可以驾驭，这么大。再来这一次，我觉得最可爱的是它有做口袋送给大家，来有做侧口袋，基本上是看不到口袋在哪，它是开侧的。还有呢，最经典的当然就是这个叉咯，这个叉呢，我觉得它其实开的不高，你要曝光要走光也不至于，所以呢，我觉得它只是一个修身显瘦的一个小功能。好，然后长度，妞儿身高161，我平常自己的穿着是小白鞋，所以呢，这套我一样就走一个小白鞋的穿搭，侧身也瘦，有肚肚的粉丝他可以把肚子藏起。我身上的是深色，深的我觉得没很深，蓝的浅蓝非常的亮白，反正你们自己斟酌。好，这件完全软料，先给大家看有多软，一样是牛仔斜纹洗水面料，四季可以穿，不闷热不厚重。再来后背是这样，我最喜欢的平肩两条，好，帮你收腰。这次的这个不会到很紧，我觉得它是蛮刚好的，所以呢直接修一个非常顺身的版型给大家。